朋友，两个小朋友坐在树背后，一起做游戏，引来小花狗，鼻子嗅了嗅，急得赶快走，两人抬头看，路边大骨头。两个小朋友坐在树背后，一起做游戏，引来小花狗，鼻子嗅了嗅，急得赶快走，两人抬头看，路边大骨头。小狗喜欢吃什么？骨头。对了，瞧刚才的那只大狗，一看到骨头就什么也不顾了。那两个小朋友还一直害怕那只大狗会伤害他们呢。小朋友们，其实动物们都是我们的朋友，我们不需要去害怕它们。虽然他们听不懂我们人类所说的话，但他们也有自己的语言，自己的喜好。我们应该爱护他们，关心他们。关心别人，你会感觉很快乐的。试试看。